拖完的地面不留水痕，不留水印。大熊猫吃的竹子的竹纤维的材料啊，沙发底下、床下面都是可以去擦的，都是可以去拖。拖把头脏了以后呢，也不用担心，怎么办呢？往这里瞧，放在家里面的桶下面一冲一洗，洗完之后啊，3、2、1，它能挤多干呢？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一点都不拖泥带水的，放在家里啊就是一条美丽的风景线。